卖完了。其实是妈妈不想吃。我已经去问了，太可怜了。哇，而且一个便当为什么170元？是抢劫呀！是长这样，好不好？哦，就妈妈不想吃啊。嗯。春山口来啊。什么春山口？阿妈来啊。阿妈不想吃啊，看来妈妈都不想吃。